你期待每天回家一开门就看到一个天使般的笑容迎接你吗？让 Curry 成为你的天使吧。十月份，有一位爱狗先生带着他的狗狗在阿里山上践行，结果突然从路边跑出来了一只小狗，它大大的耳朵飞扬着，脸上笑着，眼睛亮亮的，尾巴摇着，开心的跑来找狗狗玩，跟人亲密的撒娇。这是谁家的小狗啊？仔细一看，才发现这只小狗只有大概3个多月大，它全身的毛发几乎都掉光了，皮肤上到处都是伤口的结扎，还瘦得都看得到露骨了。虽然它的脖子上有个项圈，但是很显然的，它已经在这里流浪了一段时间了。这位先生记录了这个过程，上网求助了好多天，得到了许多网友的关注，但却没有得到任何一个实质的帮助。这只笑容如天使般的小狗狗的天使始终没有出现。因为也看到了网上的 po 文，非常舍不得，所以 Vivian 把小狗接来了台北。一路上它睡得好香哦，我给它取名为 Curry，希望它像 NBA 的巨星 Stephen Curry 一样，灵活、有朝气、受人喜爱。现在的 Curry 呢，在良好的照顾下，恢复成了一只小猎犬应有的精神，每天和同伴打闹嬉戏，也去兽医院做了全套的检查。它看到谁都好，爱玩爱笑，十分亲人又亲狗，对猫咪也很友善。它有着眯眼、超萌的脸蛋，长出来的毛发也亮丽无比。Curry 准备好了，此生要成为它主人的天使。你也准备好了要带它回家吗？他将用天使般的笑容揉化你一家人每一天的心。每一个生命都应该受到祝福，受到珍视。我们无法帮助每一个生命，但我们帮助的生命从此重生，成为彼此的天使吧。我也喜欢一起与你有关的七岁的图。有人推荐了一个北投的好家庭，有意愿领养 Curry。12月12号，我们浩浩荡荡一行人一起将 Curry 带到北投的丽农公园，跟领养家庭互动。领养家庭也来了4个人，好热闹。Curry 好忙，他忙着跟大家轮流打招呼，忙着翻肚给大家摸摸，忙着跟许久不见的干妈撒娇，还要跟新的小哥哥散步，看看是否速配，好忙哦。但他表现的实在太好了，所以当然就决定领养喽。大家一起合影一张吧。从此我们一起呵护你，在小雨中可以跟着他的新家人一起走回家，从此他就有家了。可以是家中所有人的心肝宝贝，一起散步，一起出游，一起生活。可以也长成了一位超级帅哥，走在路上的回头率超高。他不再是阿里山上的小可怜，他是北投区知名的贵公子了。可以从此幸福。